朝历代的皇帝中，人们常常将唐宗宋祖相提并论。唐宗是唐太宗李世民，宋祖即宋太祖赵匡胤。赵匡胤是宋代的开国皇帝，他生活的时代正是中国历史上重要的转型时期。赵匡胤呢，他是在一个非常动荡不安的时代里边成长起来的，但这个时代呢，也把他塑造成一个有胆有识的人物。他是22岁就从军了，从军以后呢，因为作战有勇有谋，所以在后周的第二个皇帝周世宗在位的时候呢，他就从一个禁军的中下层的军官，很快的呢就成长为一名高级的将领。公元959年，周世宗率军北伐，试图统一长期分裂的周邦，不料在进军途中疾病发作，只得匆匆返回京城开封。这时周世宗把赵匡胤提拔为统领禁军的殿前都点检。周世宗没有想到，这时的赵匡胤羽翼渐丰，已把禁军中的一大批头领团结在自己的周围。公元960年正月，在周世宗死后不久，赵匡胤发动了陈桥兵变。赵匡胤兵不血刃，轻而易举地夺取了政权。赵匡胤登基后改元建隆，因赵匡胤即位前任归德军节度使，政府至宋州，所以赵定国号为宋。赵匡胤从此成了大宋王朝的开国之君，庙号宋太祖。这一年赵匡胤34岁，延续300多年来的宋王朝由此正式粉墨登场。目光远大的赵匡胤登上皇位后，决心他的统一大业。他接受了赵普的建议，制定了先南后北的统一战略。从公元963年开始，宋朝的军队势如破竹，相继平定了荆湖、后蜀、南汉、南唐等割据政权。到赵匡胤去世前，宋王朝已经统一了黄河以南的大部分地区。这一战略的实施，使统一后的南方广大地区富庶的经济成为宋朝发展的坚强后盾。平定南方后，赵匡胤开始关注北方地区。由于在五代十国时期，幽州、冀州等16个州割让给了契丹，因此如何建立与契丹的关系成为赵匡胤必须面对的问题。对于解决16州的问题呢，我想赵匡胤他还是持一种相当积极的态度的。当然这是一个历史遗留问题，所以呢在处理这个问题的过程中呢，赵匡胤他还是相当审慎的。那么在那个时候呢，他所采取的措施基本上呢是一种分两步走的方式。他希望能用一种和平的手段来解决这个燕云十六州的问题，但是他当时也做了另一手准备，准备做这个武力收复失地的这样的一种打算。应该说他的这种做法呢，在当时还是符合这个社会现实发展的这样一个客观需要的。
赵匡胤十分注重法治建设。传说在开封的太庙里藏有宋太祖所立的誓约，其中最重要的一条是不得杀大臣及尚书言事人。赵匡胤呢，他虽然是一个武将，但在治国方面确实是一派，他的治国方面曾经他的宰相赵普把过去对赵匡胤和赵普有意见的给一个名单，让赵匡胤处理。赵匡胤说呢，他说这些人过去怎么知道啊你是当天子的，如果要处理这些人，那么岂不乱了天下。在赵匡胤统治期间，始终表现出一种注重实际、平和治理的治国作风。公元976年，不到50岁的赵匡胤暴死途中，死因成了千古之谜。是河南省巩义市的郊外，宋太祖赵匡胤的陵墓就坐落在这里。与一些规模宏大的古代皇陵相比，我们眼前的这座陵墓显得相当简陋。多少年来，他在这片田野中沉默不语，似乎期待着后世对墓主人功过的评说。